桃园一名驾驶红灯违规右转，没有礼让行人，被警方发现展开拦查，没想到他却拒捕，一路往前冲，最后轿车撞上了计程车，动弹不得。警方眼见时机成熟，立刻上前包围破窗，将人拉出车外制服。而暗夜中巷弄的激烈围捕，也吓坏了当地民众。人警跳上挡风玻璃，拿着警棍狂敲，要把一路逃跑的违规驾驶揪出车外。不敌众多警力包围，驾驶被从窗户拉下车，双手背后直接被上铐。这名男子日前在桃园红灯违规右转，警方上前拦查，他却拒捕，一路往前冲。警民追逐一段路，男子想要钻车继续逃，却砰的一声卡在等红绿灯的小黄和路边车辆中间。远警立刻上前逮人，深夜警笛大响，也吓坏附近居民。该车冲撞一辆计程车后遭警网包围，但驾驶却倒车二次冲撞计程车，意图逃逸。远警见情况危急，立即强力破窗，将该驾驶拉离驾驶座。警方逮捕的这名男子前科累累，疑似违规心虚才会在巷弄中狂窜，危险的行为已经触犯公共危险罪，远警强力执法破窗逮人，将他依法送办。记者林柱强桃园报道。